好，接下来我们选C 位，但是临时 C 位。对于这个临时 C 位，想要尝试一下同学，我们先表个态好不好？我也想要尝试一下 C 那个挑战一下，1、2、3、4个人啊 ，OK， 互相唱一下，听一下，然后我们公共投票如何？好。直到我成为夜空了你一刻。我退水，不好意思。是我心里想找的那个声音，我要为你转身。谢谢大家。我们就举手投票吧。我们第一位，李俊毅。OK， 恭喜我们李俊毅同学获得了全场的一致认可，获得了全票通过。鼓掌，鼓掌，鼓掌，鼓掌！我们第一位 center 已经出来了。谢谢大家。我们下一位 Jeffrey。1、2、3、4、5票。韩文杰，3、2、1。OK， 那就是我们的临时 C 位是李俊毅和 Jeffrey。恭喜，我的投了吗？谢谢。好吧。我们刚刚选完 center 之后呢，我们接下来选的是 D 唱段，比那个后面那个 C 的还要高。想要尝试一下，同学，我们表个态好不好？一段其实说实话比 C 位难唱，就是它同时一直顶一个高音，然后马上又下来，又再顶上去。D 唱段想要尝试一下，同学，我们表个态好不好？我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？谁不入地狱？长静和文俊唱一下，听一下。我永远记得你掌心的热，温柔拥抱我，再不怕寂寞。哦，然后昏厥，唱完就昏厥，唱完就昏厥。对，那我们 D 唱段目前的分配就是长静和文俊。因为只剩下 D 扔给我们俩。